我们的婚房好像在那边啊。那你看那边。 这是萤火虫。嗯，在鲛人族的传说当中，萤火虫的光芒是海洋给予的祝福，所以如果我们能在婚礼当日收获这片星光的话，那我们以后的婚后生活就会璀璨绚烂，精彩无比。娘子有心了。<笑>哎，你先把我送你的香囊打开。这新婚之夜。 口不择呀，你快打开！这世间多少风吹不散，未解的心事在每晚。两姓联姻，一堂地狱。良缘永结，匹配同城。红叶之盟，白头之誓。书向红笺，素年锦时。 永结鸾绸，共盟渊蝶，今已此证。原来蓉儿白日撕了那婚书，为的是这个。当然了，比黄蓉非本花蓉，我哪知道那个花蓉是哪个女妖精？你还宝贝似的留着那封婚书，我当然要回来了。回得好。金尚城，这次我花蓉是心甘情愿的嫁给你，签了这纸婚书。 我们以后就正式结为夫妻了。是爱新行，你提前想好的。我还用想吗？你的名字一直都记在我的心里。荧光为证。 天地为誓，我秦尚城对花荣不离不弃，直至永远。对了，娘子，说起来，你是不是还欠我一份新婚大礼？我这份新婚大礼还不够啊！既然娘子没有准备的话，那拿一辈子来罚啊！走了。等一下，我准备的婚房在那边。啊，呵呵。